奥利奥的馅儿给弄掉，然后你把它沾满那个，尝一个吧。尝一下，跟想象有一点不一样。你听我说话吗？拿你小时候买的这个勺子，橙色，它是铜勺，所以它是这个颜色，它本来就是这个式。只有几根儿了，我又懒得买它。外面有人在修电箱，我看到。用保鲜膜包起来。
是吗？芝士有点多了。我最近也在帮我爸妈挑新的电器嘛，这段时间我体验了海尔全空间保鲜冰箱和 TwinWash 厅屋的洗烘护一体机，都还挺棒的，我有推荐给他们。如果你们有需要换新或者送礼的宝贝，可以点视频下边的链接，或者淘宝搜没有这些不算过年，领福利过大年。